你不是被绑架了吗？绑架？没有啊。喂，你好，谁啊？顾子辰吗？我是王志。王志？打我电话干嘛？上次客客气气的借钱你不给，现在你女朋友在我手上，如果你不听我的话，我就让她人间蒸发。我女朋友在你手上？你让我听听他声音。300万，半个小时内给我准备好。你要敢跟我耍花样的话，他就完了。喂，子辰，星宇，年年被绑架了，赶紧告诉江某老师，我去收钱。谁绑架的？是王志，记住，千万不要报警，不然年年会有危险的。到底是浩辰的工资啊，300万太小了，看来我是要少了。告诉我位置。我跟你说，别跟我耍花样，否则我就做一些让你后悔的事儿。哪儿那么多废话？一个小时以后，东郊工业区。300万，一分也别少。白星宇，子辰，我们已经跟江某老师汇报了，你在哪儿？我马上就去找你集合。我现在在去东周工业区的路上。喂，子辰呐，你听老师说，你现在在哪里？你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喂，孩子挂了。他刚才说他在哪儿没有？他说他正赶往东郊工业区。东郊工业区。那是一片废弃的工厂啊，这要出事儿，都怪我，抓着他我非扒了他皮不行。爸，行了，你们冷静一点，这样救得了苏年年吗？啊，你们听我说啊，东郊工业园区那个地方很大，咱们现在就出发啊，你们记住了，咱们现在必须报警，不准擅自行动，听见没有？真一个人来了啊！顾大少爷，箱子打开看看。先让我看个人。让你打你就打，别墨迹，再墨迹给你女朋友宰了。
履行你的承诺。没想到啊，你还是个情种。何美小姐啊，何美，怎么了？老师搞得像黑社会似的。哎，年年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你不是被绑架了吗？绑架？没有啊，何有美是要找我聊聊，我去了约好的地方，他没来，我就回来了。那你电话怎么打不通啊？不可能，没电了。哎呀，这孩子，这不耽误事吗？啊，行了，人没事就好。啊，子晨，老师，坏了，他们的目标应该是子晨，快打电话。什么情况？怎么样了？任务完成了，你们可以走了。别忘了三天之内把尾款给我结了啊！放心吧，快走吧。好了。怎么会是你？我只不过是花了点钱雇他们陪我演场戏罢了。我看你心里还是有我，你还真的来了。知道你在做什么吗？怎么了？我只是喜欢你罢了。何美，有钱了不起是不是？你以为有钱就可以指使别人？你以为有钱就可以不顾虑别人的感受是不是？你这么大声跟我讲话干嘛？是啊，有钱当然好了，但你们家现在不就是缺钱？那现在的状况又是怎么样的呢？你简直是不可理喻。好了，子晨，你别。